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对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为各位示范《二零古堡七》完美结局，完美结局。应该是啊，如果念错的话，名字最后我再改，好像有一点点难度哦。最好是按照这样的流程去打，我不知道那个流程是不是有差，理论上好像有差啦，因为怪物出现的地方有不一样过。我上二楼，开炮。这游戏做的蛮刺激的，说实在话，对吧？因为我胆子算比较大的，可是对，还是会让我有非常深刻的紧张感。哦，下来。六发装子弹预备，等一下就是要准就对了。哦，但其实子弹有七发啦，不，可是你要射得准哦。接下来下来这边哦，我们用最快速度通关给各位看哦。这中途什么东西我都不拿了。打不开，怪物就要出来，准备踹他。等他站起来啊！我踹你奶奶个熊嘞！赶快开门，打开。我这段实在太刺激了。哦，赶快冲出去！然后怪物还要自己他妈请回本位嘞。上面有子弹，这边，然后这边要留意，这边会忘记啊。厕所，摸错了，乱摸一通，我直接开哦，转开它。马桶里面有个那个 M19 的手枪，要转开这边才能冲啊，这有逻辑有点怪啊。马桶都塞住了，怎么才可以冲呢？哦，北软布啊呢？哦，这边有子弹，这边也有。刚刚累格了一下，子弹上膛，七发装子弹预备，咱们就下去单挑他吧。假如你没有瞄的话，那个油标差很多，所以看你是不是要捏一个鼻屎在上面之类的都可以。对，看个人喜好了。怪物有时候进来的位置，我就有一次就直接他出现在这里。那么其他东西给他，这边好像可以射耶，好，我接下来这边好了。不出来呢？没事哎，它是随机的哎，没怪物哎，那个熊我赚到了，可以直接过关嘞。它好像是随机的，我觉得它会再跳出来一次，个人认为啦。上去楼上，绕跑！我快成功了！小心啊！有时候来个冷不防之类的，应该是不会出现在这里吧？我快成功了！没有人呢？怎么没有人这么好？快跑！我成功了！
成功了。所以那怪物是随机出来的，哎，是吗？好，完美结局，没错。好，以上是这个啊，百姓很惊悚、很紧张的示范，但是看起来好像不是很紧张。OK， 好，那这次的完美结局示范就到这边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在左下方按个订阅，右下角按个喜欢，订阅旁边还有个铃铛，按下去随时可以收到我最新的消息。我是平民百姓，我们下。